今天呢要去的露营就是森林，有没有感觉到满满的森林感呢？这里啊，位于海拔700米左右，保留了很多原始的样子。哇，那个夕阳，等一下会这样慢慢降下去。哇，刚刚我还在说很冷，现在喝了这个汤之后，全身暖起来，有种想呼吁大家都出门露营的感觉，好赞哦！我是那个女生 Kiki， 欢迎收看今天的 Kiki 初体验系列。在这个系列呢，我会去体验我过去从来没有住过的地方。之前呢，其实我们体验过很多次露营了，可是今天呢要去的露营是我从来没有想过，就是森林。因为以往呢，我对森林的想象大部分都是在童话故事里面，像是白雪公主啊，进到森林里面会有很多那种小鸟啾啾啾啊，然后还有一些小动物在奔跑，就是有一种很梦幻然后很可爱的想象。但是不知道在现实生活当中，如果实际住到森林里面，究竟会是什么感觉？所以今天呢，我就定了一个晚上要在森林里面露营住看。那在今天的影片开始之前，也记得先帮我在下面按个赞，还没订阅关注的朋友帮我订阅一下，别忘记加入 YouTube 频道会还有追踪的 IG 里面会有我的生活动态哦。好了吗？那我们就开始咯。那因为这次呢要去森林里面露营啊，如果突然跑出去买东西的话会很不方便，所以呢我就提前去全家还有上网网购了一些东西，以防断粮。当然，那么就是桌面上的这些啦。这次我非常聪明的省了不少钱，因为我用了这个 APP 波波送点绑载具买东西。如果大家跟我一样平常喜欢购物买东西，或是买一些生活用品的话，很推荐可以用看它，因为它除了有发票兑奖功能之外啊，在网购啊，或是通路消费，只要绑定载具或扫发票，就可以轻松集点拿回馈哦。而且集点不相斥，各通路都 OK， 1点就等于1元。你下次消费的时候就可以直接做折扣，等于是买越多省越多，完全是一个小资族必备的 APP。现在下载绑载具的话，会直接送你2400，同时还会再送你 U-Space 的停车折价券30块钱，还有台湾资金商城的折价券100块钱，每天随便扫一下发票5张就可以领100，如果再推荐朋友的话，就可以再赚300，回馈无上限。这么多的购物金呢，在1月可以在全台200间餐厅换折价券，或是换免费的生蚝、啤酒、辣鸡翅，还有奶盖茶等等。在过年前吃餐厅，让波波送点直接帮你请客，非常的划算。有兴趣的朋友们，我会把相关资讯都放在底下，大家就可以赶快下载用起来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就赶紧出发森林露营吧。我们咻一个来到了苗栗，刚搭高铁下来，差不多1个小时，租了一台大车，等一下要开1个小时的车程上山。哦，终于快到了！它应该算是我开过最蜿蜒的山路，就是我人生第一次开车开到头也会晕，不然我一般当驾驶座的人我不太会晕。开了1个小时的山路，终于抵达了这里。比较特别的是，它车子是停外面，这边会有拖车把你的那些行李还有给息拖进去放。感觉到满满的森林感呢。刚刚还有听到那个虫鸣鸟叫声。这里啊，位于海拔700米左右，保留了很多原始的样子。来介绍一下今天住宿的环境。它这里有分成2种不同的住宿，像这样子呢，它租给你露营地是1000块钱，露营的设备啊、帐篷都要自己准备。可是因为我本人真的是不会打，老板娘她就有推荐说，在这边苗栗也有租露营设备的，就像大家看到的，它有附外面的客厅帐啊，还有里面睡帐啊，然后还有一些像桌子啊、瓦斯炉这些，含他帮我们搭跟帮我们收，总共是3500元。进来之后呢，有一个大桌子，它连延长线都有。哦，痛！哦，
大家看到这个崩溃叫声，是因为我们还没有适应这里的地形。另外这边呢，跟一般的露营地有点不一样的地方是，地上不是土，它是小石子。刚刚是没有意会到，所以一脱鞋的时候，再加上进来，先跪着进来，它是帮我们用充气床啊，这是在露营的时候超重要的。我之前有曾经想说，其实不用铺，就那一整天就是睡在扎扎实实的地上，觉得哇，早上起来腰酸背痛。夕阳，等一下会这样慢慢降下去。现在已经下午3点了。等一下介绍完另外一个 VIP 的房间之后呢，我就打算吃下午茶。再来要介绍这个是 VIP 的棉搭帐篷的地方，只有2间 ，VIP 1跟 VIP 2，价格会稍微高一些些，它是2200元。所以这里人数的增加会有价格上不一样。旁边呢是厕所，也都是很简单的那种。外面就是一个洗手台，附2张椅子，然后桌子。哇，这里感觉很深呢，但它蛮安全的，它旁边都有做好围栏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里面，因为蚊虫会比较多，所以它有附一个网门。踏在这个上面会有一种晃的感觉。记得我在看官网的照片啊，这边是往外架出去的，也就是说下面有一个地方是悬空的。哇，有一种云深不知处的感觉。侧看成岭侧成峰，好不错。里面就还蛮简单的，它外面就是这种帐篷，有2张床，这边最多好像是可以睡到4个人，这边还有附垫毯，就是比较硬的那种床垫的感觉。然后来到这里还有一个要注意的就是棉被啊、枕头啊要自己带，这边其实不会提供，这次就是没有带，所以刚刚营主就很贴心的给这个被被。然后再来是有一个桌子，苗栗客家风的，再来旁边有2张椅子，这边是防蚊的，然后还有除湿机、电风扇。那大致上就是这样子。我是不是躺得很不悠闲啊？你躺得超丑的。天啊，没去吃下午茶。好，我去拿饼干来吃。下午茶呢，我准备了一个饼干跟饮料，同样都是用波波送点这个 APP 买的，超级便宜。像这个老妈拌面跟福义轩跨界联名的苏打饼干啊，原价是228块，然后用波波点折扣之后会变成78块。那另外呢，这个是香吉士的芭乐汁，这个29块钱。先来吃饼干，里面有8包，一包里面有3片。它很像是一颗一颗脆片在上面，刚开始咬的时候不辣，越咬之后，真的有吃到老妈拌面的味道。而且福义轩他们家本身的饼干就做得很好吃，配一下饮料。在山里喝的感觉特别清凉。吃完下午茶之后呢，接下来就要去准备晚餐了。好的，现在来到了晚餐时间，现在时间来到了6点钟。这里啊，它大概5点多的时候天就已经全黑了，然后越晚越冷，全身在发抖了。所以呢，这个时候就要来补充一下自己的热量。今天晚餐呢，主要要吃的就是火锅、炒面，还有烤肉。同样呢，也都是在波波送点的 APP 上面买的。就好猪的东北酸菜白肉锅，它是359元。再来呢，也是就好猪系列的五花肉条啊，然后还有肉丝啊、五花薄片啊、梅花排，原价1200元，用波波点100点折价之后变成920元，省了快300块钱呢。我还要买饮料，黑松的茶寻味，这个是25块钱。再来，这个是大成的鲜白蛋，一盒是85块钱。然后大家如果是在波波送点上面啊买东西、买吃的的话，除了做这种组合的优惠，还会有商城的折价券，就是你可以用波波点50到200之间，直接用点数兑换折价券，就可以实际在网络上购物消费的时候直接扣掉。完赞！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开始今天的晚餐吧。阿翔大厨，我今天等候指挥，想要我帮忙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坐着就好。那我自己有准备了一些火锅料啊，跟豆腐，等下就可以加下去一起煮。
我就先开动了。你还特地摆盘哦，上面有葱花。对啊。面根根分明，然后炒得很香哎，蛋香跟肉丝的香味都进去了。然后蛋很嫩，而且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在森林里面的关系，你会觉得有加成的美味。青菜包肉。这是我第一次吃就好猪的猪肉，他们家的猪肉不管是肉丝还是肉片都很香，很好吃哎。有些人会怕那种猪腥味，但它完全没有。赞赞！下一个要做的这个是什么呢？梅花。真的是感觉他们家的肉片都特别厚哎，而且它那个颜色真的是很漂亮，油花跟肉的比例很赞。那我来吃一下这个就好猪的东北酸菜白肉锅，非常的浓郁，原本的料就很多了，自己再加料感觉更澎湃了。酸菜跟猪肉的香味整个浓缩在这个汤里面，又酸又香，整个开胃起来，然后也不会酸得很过头。我以为这种冷冻包装的肉都比较柴一点没有，它吃起来好嫩哦。吃一下酸菜，酸菜有脆耶，不容易。哇！刚刚我还在说很冷，现在喝了这个汤之后，全身暖起来。露营最享受的时刻其实就是这个 moment 了吧？因为其实事前的准备通常都会有点麻烦，一切都就定位之后，吃到一顿晚餐，你就会觉得非常的幸福。中场休息喝个饮料，它是煎茶加焙茶的。清爽哎，这个虽然是无糖，但是它有一股茶香味，喝到最后喉咙这边是有一股甜味的感觉。买对了，可以喝又可以继续下一 round 了。来吃肉了，做胡椒盐口味的。然后这个是可以包肉。厚度比一般的还要再厚，所以还是可以很嫩哎。觉得这晚餐太厉害了，有种想呼吁大家都出门露营的感觉，好赞哦！这个是什么？带皮的五花肉，刚刚那一大块，把它切成这样一块。再来盛盘的这个是什么？酱烤的梅花猪，韩式烤酱啊，我自己带的。哦，也太好吃了吧！让我开始期待明天早餐的部分。最后一个带皮的猪五花。哦，这也太脆了吧！而且它五花肉那个油脂很多，很好吃的。那我就慢慢享用今天晚上的大餐，希望明天早上可以顺利起来吃早餐。就是这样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早安。现在是早上的9点12分，外面已经有铿铿锵锵的声音了，应该是阿强在准备早餐。我觉得我好废哦，竟然睡到这个时间，11点就要退房了。可是早上看到眼前的一片景色，我觉得很美。然后其实我没有特别带枕头来，我就很简便的用自己的外套当枕头，以为早上起来可能会落枕，但好像还好。然后不知道为什么昨天有点嘴破，所以大家现在看我这边左右脸不对称，这边很重的样子。早安。早啊早啊。睡得还好吗？还不错啊。我想说起来帮忙。不用了，你去化妆。好，我先去刷牙洗脸。今天早餐是什么？鸡腿起司吐司。用的呢是大成的安心鸡的鸡腿，它是去骨的，这一包是110元。其他的材料的话，这个是昨天一样是大成的鸡蛋，然后还有吐司跟起司片，还有高丽菜丝。它是3只哎，这样110元很划算。
哦，里面那半熟蛋还流出来，非常好吃。哎，我觉得加半熟蛋刚刚好，它的那个蛋汁在鸡腿上面这样子溢出来，鸡腿的皮有脆吗？很脆。好，那我就慢慢享用美味的早餐，搭配森林的美景。好的，那等等在半个小时左右的时间就要离开营区了，来跟大家分享森林露营的心得。先来说说个人觉得很棒的地方，第一个就是这里的环境非常的清幽，你会觉得好像可以放下手边所有的一切，真的是很放松、很 relax 的感觉。再来，这里的环境其实打扫的蛮干净的，尤其是它的淋浴间，真的让我印象深刻。它是我在露营的时候去过最大，然后最干净的，因为它其实这里的价格不算是非常的顶级，可以做到这样的整洁度，很厉害。再加上他们这里的热水是用柴烧的，洗起来热水很热，完全不是那种要冷不冷要热不热。再来呢，我觉得这里的民主蛮热心的，所有的问题问他，还有他的导览都非常的完整详细。然后甚至因为我们忘记带棉被啊，然后他也是很热心的提供了他们的棉被。然后他们自己本身其实也住在这个营区里面，所以就是可以照应得到所有有需求的大家。再来呢，我觉得这里算是跟其他露营地比起来，独立空间比较大。当然也是因为今天算是人比较少，所以间隔又再更大。甚至晚上在这边大家聊天什么，隔壁的声音其实也都听不太到。那再来呢，要来分享我不太习惯的地方。第一点就是昆虫比较多。对，就是现在大家看到的蜜蜂，人家是苍蝇啊。就是上来的话，我建议大家一定要带防蚊衣。那再来第二点就是咕咕声很早，但我觉得对于早起型的人应该不太会有影响，是因为我睡比较晚一些，所以就会比较敏感。再来呢，还有一点就是开车上来的路真的是非常的蜿蜒，过了一个弯马上就再一个弯，马上再一个弯，有些地方甚至会车只有1.5台车可以通行，但我觉得上来之后还是觉得蛮值得的啦，算是蛮新鲜的一个体验。因为毕竟除了拍片之外，我自己本身是蛮少出门的，我觉得我可以多走出来户外，增添一下露营的技能。那这次呢，所有买的食材都是在波波送点 APP 上面买的。如果大家想要跟我一样边购物边赚回馈，非常推荐大家可以用这个波波送点的 APP。那这个扫发票呢，其实非常的简单。你打开它的 APP 之后啊，它这边有2个选项，一个是发票赚点，一个是载具归户。载具归户之后呢，你就是下次要消费的时候，直接给店员扫条码，就直接帮你登录。那你如果本身拿了发票的话，点这个发票赚点，这个是我这次消费的发票。登录成功，获得20点，一天扫5张，直接现赚在100点。所有买的东西这样子加下来，我额外又再多赚了1600多点，等于是消费越多赚越多回馈的概念。然后他们现在还有加码推出，你如果用起来觉得很棒的话，给5星评价，还可以再抽 iPhone 13。那大家如果也想要下载这个波波送点的 APP 的话，相关的资讯我都会放在底下，有兴趣的朋友们就赶快下载用起来吧。谢谢波波送点APP 带给我这么好的露营体验，也感谢阿翔带来这么好的料理。而且我发现啊，这次来露营到最后垃圾真的是蛮少的，因为就是有算过带刚刚好的量。因为这里还有一个特色，就是所有的垃圾都得带走，除了厨余之外。所以呢，建议大家先想好自己要带什么样的东西上来。好。那以上就是这次要为大家带来的森林露营的初体验啦。未来大家想要看我去哪一些特别的地方过夜的话，也欢迎底下留言跟我分享，我就去为大家实际住一晚看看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分享、留言。还没有订阅我频道的，也帮我订阅一下。目前我在挑战周3次更新影片，打开闪亮就被漏掉新片通知啊。那如果想追踪我更多动态呢，也欢迎到 FB 粉团站，我是单居哦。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让我再享受最后片刻的宁静，太爽了。可以解释你在干嘛？好冷，冷到我必须唱歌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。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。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，大家可以底下留言猜这是什么歌。好冷，然后